今天师傅收到了一个全新的崩齿差速器齿轮，正好2个小徒弟都在，于是师傅就想着给2个徒弟进行一次修复教学。这个齿轮的状态看上去非常糟糕，师傅扫了一眼，一共是坏了7个齿，崩了3个齿，其中2个崩得非常严重，只剩下了1点。剩下4个齿上都有不同程度的损坏，但是这个差速齿轮看上去至少有个90%新，因此师傅推测是不是油门给大了，扭矩把齿轮给崩了，拿出焊枪点焊了2下，又突然想起来2个徒弟还在旁边看着，好像不太好，于是又拿出防护镜戴上，毕竟是教学，这个操作规范还是要注意一下的。师傅都戴上防护镜了，小编也给屏幕前的各位戴一个护眼。大家现在看到的样子，就是师傅在护镜里的第一视角。用焊条修补完差速齿轮后，拿出小锤子把焊疤敲平，融化焊条上的金属，修补齿轮的崩口。宁可多焊1.1，会用角磨机去削它，也不要少焊，不然一会要补起来更麻烦。修理东西都是这样的。经过师傅一番修补，这个齿轮上面都是焊疤，虽然现在看上去丑，但是看一会就知道了。师傅用破布抓起刚焊完的差速齿轮，把它丢进一旁脏兮兮的冷却水缸里。巴基斯坦这个时候的天气还是比较热的，大概有个36、7度，因此用冷却水冷却差速齿轮还是有点慢。师傅用手举起一点水浇在齿轮上，让它散热更快一些。等差速齿轮冷却下来后，就该拿到角磨机上打磨了。师傅拿着齿轮，顺着齿轮原本的方向开始打磨，把上面的焊疤打磨掉。这里没什么可以教徒弟们的，角磨机的使用完全是靠自己的感觉和经验。悟性高的徒弟可能没2天就掌握了这个技术，要是没感觉的人，可能10天半个月都掌握不了，还容易受伤。即使师傅这样经验老道，而且电焊技术炉火纯青，但在磨完焊疤之后，齿轮上还是有些欠缺口没有补上，因此还是需要再焊补一点。要是换徒弟来，可能还要焊了墨，磨了焊，来来回回7、8遍才能够修好。师傅这边焊完也是嫌麻烦，用破布包着差速齿轮，就放到角磨机上面磨。用角磨机磨完最后一步工序，就是上车床研磨。巴铁3宝电焊车床角磨机全部上阵，这才是巴铁维修的精髓。这3样在巴铁维修是必修科目，无论什么样的坏件，都可以用这3样给你修理好。师傅开动车床精磨了一遍，然后扔到冷却水里面进行冷却。经过车床的精磨，师傅为了保证差速齿轮的精准，又拿来角磨机磨了一遍。仔细的用锉刀检查了一边齿轮上面有没有毛刺，然后把差速齿轮浸泡到防锈涂料里，均匀上色后，整个差速齿轮的身上就都是红色的了。静置一会，等待涂料风干。师傅用布擦干净之后，把角磨机的速度放慢下来，然后拿着差速齿轮往角磨机上碰瓷，慢慢给差速齿轮进行抛光。直到整个齿轮身上的油漆颜料被打磨的差不多了，师傅才满意的叫来徒弟看。这样看上去是不是就根本看不出来这个齿轮原本要报废了？本来坏了7个齿的齿轮，经过师傅的妙手修理，一下子就恢复了全新的样貌，手艺真的是太厉害了，修好了简直还能当新品卖。2个徒弟在旁边看了也是大呼受教。不知道屏幕前的各位看了师傅这波修补齿轮的操作觉得如何呢？